北京是一个承载了很多很多人梦想的地方，但是每一个北漂在北京除了要实现自己的梦想之外，同时也要承载着很多的压力以及困惑。今天来到我们节目的当事人也是一位北漂，他的梦想是什么，他的压力又是什么，我们一起通过一段短片来认识他一下。有人说我是咆哮哥，还有人说我是一个疯子，还有人说我是一个变态，但无论怎样，我知道我自己是一个凭我自己努力去实现梦想的人。我曾经做过很多工作，我发过传单，送过外卖，我做过保安、保洁，我甚至当过搬运工、送水工、销售员。无论我做什么，我一直知道我张艺元总有一天会凭借我自己的努力站到一个无比辉煌的舞台上，万众瞩目，让所有人为我的能力、为我的实力去喝彩、去鼓掌。我希望我母亲能够支持我、理解我，不要再阻止我完成我的梦想。通过刚才的短片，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当事人是一位个性张扬同时怀揣着明星梦想的大男孩。他今天的出场方式也很特别，我们现在欢迎他。刚才的表演，我们现在有请换装之后的他上场，来有请。议员你好。喂，你好。刚才您的表演是模仿迈克尔·杰克逊哈，我想问问你刚才的出场方式跟你今天来的诉求有什么相同的地方吗？因为我模仿迈克尔·杰克逊，我的家人、我的母亲他非常反对，所以说我今天来的诉求是希望他能够接受我啊，不要反对我，能够支持我的梦想。嗯，那母亲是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去阻挠你呢？扔掉我模仿就杰克逊的演唱会的碟子，然后扔我的帽子，包括后来升级到绞我的头发。那你模仿迈克杰克逊是在来北京之前就开始做这样的表演呢，还是来北京之后才开始的？我在来北京之前我就开始，在十来年前我就开始，有一次我经过一家唱片店，我看到哇成千上万人在欢呼，就一个人站在台上那么跳舞唱歌，我说这个人简直像神一样站在那里，无数的灯光照在他身上，我想我也要像他那样。当时我就有一个人生的一个目标，我觉得可能我跟他差距非常大，因为他是在美国，而且他是超级巨星，但是我觉得无论怎样我要靠我的努力去一点点靠近他，一点点接近他。迈克尔·杰克逊在他心目当中那谁也比不了。所以你是享受那种站在万人簇拥的舞台中间被追光打在身上的那种感觉，还是你就是喜欢唱歌、喜欢跳舞、喜欢表演？我喜欢唱歌，我喜欢跳舞，我喜欢表演，但是同时我并不否认我喜欢站在舞台中间被聚光灯笼罩着，要受到大家的认可。对于从小就喜欢唱歌跳舞的张艺元来说，眼前的这一幕带给他的不仅仅是惊艳和震撼，更是他渴望的未来和憧憬的方向。把迈克尔·杰克逊当作是自己的梦想，从此开始模仿表演的生涯。他并不否认对舞台上万众瞩目的向往，也不避讳对巨星光环的艳羡。那么究竟是出于怎样的原因让他对于被关注、被认可的渴求表现得如此之强烈呢？